第13题，已知甲、乙、丙都是 x 的一次多项式，甲、乙、丙三个都是一次多项式，而且呢，一次项系数都是正整数，一次项系数都是正的。如果呢，甲跟乙相乘，甲乘以乙等于 x 平方减4，乙和丙相乘，乙乘以丙，或者是说我写成丙乘以乙。丙乘以乙呢，等于 x 平方加 15x 减34。从这个地方你就可以很清楚看得出来，甲乙都是一次多项式。那甲乘以乙呢是 x 平方减4，丙乘以乙是 x 平方加 15x 减34。可见得它们共同的地方就是乙这个多项式。所以呢，我们就可以知道这个乙呢就是 x 平方减4和 x 平方加 15x 减34这两个式子的公因式。乙是这两个式子的公因式，所以呢，我们现在只要想办法把 x 平方减4和 x 平方加 15x 减34把它因式分解成两个一次多项式，找它共同的部分，那就是乙，其他一个就是甲跟丙。好，我们先来把它因式分解。x 平方减4，这个呢可以利用平方差公式，把4看成2的2次方，所以这个算出来呢就变成 x 加2乘上 x 减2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呢 x 平方加 15x 减34，这等于多少呢？我们可以利用十字交乘法来看一下。x 平方减34负34拆成两个数字，一个是正17，一个是负2。好，这样乘起来17乘以 x 17x 减 2x 刚好是 15x。所以呢，这个地方呢就可以分解成 x 加17和 x 减2。所以很清楚的可以看得出来，这个共同的部分是 x 减2。我们刚刚说过，这个共同的部分，公因式的部分就是乙。所以呢，我们就可以知道，这个乙呢就是 x 减2。从这个地方我们就可以知道，那甲是多少呢？另外一个，这个就是甲，甲就是 x 加2。丙是哪一个呢？丙是这个 x 加17。好，现在呢，他说甲跟丙相加，甲加丙，很清楚，你可以看得出来，甲加丙就是 x 加2加 x 加17，x 加起来两个 x，2加17 19。所以这一题很清楚的，我们知道答案要选 A 这个选项。